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一某无人知，两某相舍代。嘛有人讲，一某无人知，两某见孝代。也是一翁一某无人知，一翁两某下世代。伊的意思是，一个某无人会管理，若是厝里有大某细姨，为着要争取家己的权利，加减有无同的想法，规家伙仔三不五时就去冤家，吵吵闹闹，母甲厝边头尾拢知影，大家都会甲恁兜的代志当作笑话来看。所以即句俗谚有劝人着爱遵守一夫一妻的制度，安尼家庭才会和乐甲幸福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